来跟各位介绍一些基本的操作的问题哈。我想先跟各位介绍，这是一台那个70寸的显示器 ，LED 背光的显示器，它再加上一些触控模组，所以完成一组是我们内建在一起的液晶显示触控白板。好，我想在操作这台之前，先确认几个动作。第一个就是说，它有2个灯哈，这边有一个电源灯，如果会有电源进来，它会这个灯会亮。第二个灯是 USB 的端子，就是说它触控需要一个 USB 的端子，我们附一条线，如果有连上，它这里会亮。哦，如果这里没有亮，表示说这 USB 没有接通，所以你没办法触控。再就是说，我们内部的，我们想先从这个白板跟各位报告，就是说，我们里面有附一个白板的软体，这个操作的软体哈，操作软体，这里面有一些可以让我们用手写，比如说。一个手写的，有个手写直接在那手写哦。那我们原本也可以把这个我图档也可以汇进来这边，好，待会跟各位怎么好，可以汇进来这边哈。这些简单操作，然后我们呢放大呢就是可以2点放大缩小，2点，好，2点放大缩小，好，这边放大的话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。下去做放大，这最箭头的部分，这箭头的部分，好，再就是说它的笔呢，有各种颜色可以选，你可以这边选你要的蓝色、粗的、细的都可以选，如果这边的色还不够，可以从设定键里面去找，红橙黄绿蓝靛紫什么色都有，都可以从这边选，来，这是。在笔的部分哈，再就是说我们一个板擦有三个大小哈，板擦也可以在这边选大小，好，那一般的话板擦也可以用这个，直接就可以擦，好，直接可以，好，对，好，当然也可以用这样的方式，就是说我们这边写一写的话，我们可以用delete的方式也可以。这桌面从 menu 面这个垃圾桶键可以去我们可以去 delete 掉，比如说我们是这里手写的字不要，或者是说连那个背景色也不要，不是这个，不好意思。全部不要也可以，看你会认的资料好。那这里呢有几个视窗哦，第一个就是这个有个储存键，这个储存键就是这个看起来就是跟我们的，其实它就跟 iPhone 一样哈，iPhone 这边有个储存键，你按的话就是包括你手写的或是汇入的资料，它从这边就可以做储存，好，储存的话它的格式有4种。它可以用储存成 PDF 档、JPEG、PNG 或 BMP 4种格式，也是一种图档，一个图档可以储存这种格式，好，它呢就是说它有除了背景是这个白色的背景的话，它也可以去挑8种让你选制式的哈，先比如说假设这一种，它背景都改成这个色。笔的话，当然我们就不能挑这是挑白色的笔来写，也可以去挑，然后我们的这里有一个工作窗，这里可以最多到100页，我们汇入的资料，或是说你在讨论的每一页可以讨论不一样的东西，可以有100页，可以100页。那我们可以再挑不一样的。比如说每个月的，现在是10月，每个月的工作项目，类似有8种可以挑，好这里面刚才放到100页哈，然后再就是这里有 print 的，那去看读说故事，这有 print 有单页跟好几页看你，比如说你这边有100页，我只要验这一页，你就按这个上面的。好，这可以看得出来，一个多页就是全部一起验，这按键，然后这里有一些设定。哪几页吗？
没办法这样选，它只能选说显示的这一页，目前显示的或者是全部的两种选。现在是8页，是不是？目前只有8页，啊，它可以一直增加，一直增加，哦。那要删掉吗？删掉来这边哈，我们这边有加，就是插入一页，减就是减掉一页，啊，可以复制，也可以复制，哦，这页要复制，哦，又变成2页，哦，可以复制，好。他刚才提到说要删除整页的话，就是这边 delete all 的，这整页都要删掉，哈。再有一些设定值哈，我们这边的那个这里有3个笔，3种笔，哦，可以从你要看你要原始设定成白黑黄，可以从这边去设定。我第一个笔要用红色，哦，啊，第2个笔要用蓝色，从这边去设定你这里的笔的颜色。好，你OK 以后它就会进来。然后就是说这个线。等一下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有好的格线哦，格线的话，你可以把它删掉，我不要这个线，更纯白色，啊，再就是说这个显示窗是比较细，如果觉得这太细，还可以变得大一点的，但是要把它关掉之后，再重开的话，它会。就会变宽一点，这可以宽一点，好。刚才我们设定之后的颜色就照我们设定哈。然后再就是说，这边这个有一个向左向右转，就是我们电脑里面的上页上一个动作下一个动作其实都一样，哦。那这手呢，就纯粹是就是用手操作，是做移动的。这手哦，它是没有写，是纯粹用移动的，可以跳，它会跳跃这样子。好，我再跟各位报告那个汇入的那个资料，就是说我刚才提到，就是说我们这个白板的话，就是说除了你手写一些东西的话，它可以汇入你们所有的 PowerPoint 的图档都可以汇入哈。我们可以从它是用这样的方式，就是说，比如说我们现在这一页，我们要讨论这个图档，我们可以从列印的部分把它 print 出去，但是要找Sharp Pencil 的软体，这边是在这个软体，然后列印出去，它就把这个档案就会跑到我们的显示器，啊，这个就会亮，这是汇入的。图形，这按下去，它就把这图形汇进来，哦，包括 PowerPoint 的，包括 Excel、Word， 哦，任何只要是用 print 出来，它就会汇进来。但 PowerPoint 我们 PowerPoint 可能有20-30页，它进来的时候是一页一个档案，就是一页就是一个，一个。你如果 PowerPoint 是20个档案，就是这里有20个这样子，是这样方式。这最多是100。所以PowerPoint如果超过100页的话就不够用，变成说，它比如说你满的话，它就是把它储存起来，它是一个档案的，另外再开一个这个视窗，它最大就到100，就是说我们现在如果满了100页，我就把它储存这个100页的 PowerPoint 的或者是的资料就是一个档案，一个档名，你可以列档名，它就，然后另外再开一个类似这样子的出来，好，这是在汇入资料，这可能会比较常用。非常常用，然后我们的这里汇入以后就都是图形档，对，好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放大比例是到400%，就是10倍，从这边可以看得出来，这边也可以按哈，放大的图形是到用手或按都可以啊，或是用，对也可以哈。是那个 Word 档进来也是变 PDF， 也是啊，因为这个在我们软体模式下没有办法使用微软的他们的程式，不然你要收专利了，这是它的专利，要在它的模式下才可以做它的一些报表。除了这个白板软体外，我们还附一个外挂的，
这外挂就是说你的背景，不管你是任何 Office 的文档，它的背景就是挂在你的图档或你的资料的前面哈，也这样，所以一样可以说，比如说我们是在桌面，它一样在桌面也可以写。好，哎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。哦，所以一样啊。如果你把它按储存，比如说我按一个，它是连同背景一起储存，包括这些字也会一起进来。跑到哪？那这里面有，在这个功能下有多一个放大器的功能，多一个放大器的功能，哦，所以这个乍到看这就可以明显看出来啊。其他功能是跟刚才的白板是一样的。请问放大器要做什么？什么时候会用到？就看你的档案的资料，如果有需要把局部放大的话，它是一个局部放大的功能。局部，这个。比如说我写个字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附带的而已哈，附带的。好，到这里有没有需要再给你补充？那它 save 的是什么档呢？就全部也是跟我们对的，那四个。所以你 save 以后再读的话，这个话再修改。哎，对。就没办法，还可以再修吧。修改的话只要修改一下，要在应该说还有一个叫 SWS。刚才，如果你储存的格式是用我们这个模式储存的，比如说我现在那个随便写一个，我们的白板模式叫做那个 SWS 哈，这个就是说用。坏的模式，我们现在直接把它存档，不存成 PDF 或什么档的话，这个我们把它我们的储存都跑在哪里？document 里面。应该这里哈。文件里面。哦，这边。我们刚才是用存成 PDF 档。对，有一个这个档嘛，对，哦，这是啊，如果用我们的模式，就是刚才写的，对，啊，这个就可以再继续，所以可以修改嘛，哎，这就是在我们的这是我们的软体，下部的开发软体就是 SWS， 那你可以擦掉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也可以擦掉，哎，就是台北的也可以擦掉，对。哦，可以把这个档案带走嘛？对，哎啊，但是就是说，走的话一定要留你们的软体。对，因为我们在里面有灌几个软体，就灌这两个软体，就说你的电脑有这个软体就可以开。必须我的电脑要那个。哎，对，要装，你灌到它装。可以装这两个软体。可以，Mac 目前不行。OK。啊，5月就可以了。然后那个哪里连接可以？对，到时候我们会给你 update。然后 USB 在如果我的 USB 要接有 USB 的那个随身碟的，还是说要用？如果你要看读随身碟的资料的话，你接在电脑。哦，基本上它的所有的资料还是从电脑给他。哦。它是电脑，它是一个它。可以上网吗？上网也是从这边拉，但是也是因为电脑的关系，不是本身自己没有，它只是一个显示器，对，它是一个触控的显示器，然后加上软体这样子。可以上网看一下吗？还有就上网。上网就从你这一台电脑的网络。然后旁边那个就不见了，哪一个？你们公司的那个哦，这个功能键。这个吗？这个我要先关掉的话，我先把它。这要开也可以，就是用这个外挂的。对，上面那个。用这外挂的。刚才是这个吗？你摸它一下，它就会出现。摸下面那个地方。对，就是我们要缩小。现在如果说这个如果开启的时候，
就只能在白板我们的触控的模式之下去画，但是变成你要操作里面的 Google 的话，要把这个缩起来，你的 Google 才有办法去做。好，那这个有一个虚拟的，比如说我们要。我们原来那个不能用了，这个是跟这个，跟那个是跟这个，可以啊，可以用吗？可以用。这个键盘，这边我们这边有个键盘，是吗？键盘可以用吗？键盘也可以用。这两个都是同一台。同台主机啊。同一台，对。对啊，同台主机啊。所以等一下你要不要让他 key 一下东西？好了。试试看。好。key。那边还有 mouse。要 key。像 search。哦。对 ，search TMU。我再再一次啊，好来。那个滑鼠那边可以动。可以啊，它本身是个显示器，跟投机功能有它投机的功能，只是把触控加上去，跟白板模式加下去。它没有办法用剪贴簿去做各个软体之间的透通吗？用剪贴簿啊。剪贴簿。对啊，比如说我在 Word 里面，我把那个原件剪贴过来，然后贴到这边来，贴到那个电子白板软体。没有，它是用整个。它用 print 而已哦。print 而已。它可能没有用 copy paste 吗？没有办法。没有，目前是只有这样。我就是在我们的白板模式之下是这样子。对啊。所以没有办法用 copy paste。没有，就整页整张进来，print 的方式出来。写完之后这么着。它汇入外面的图要汇入进去的话，它只能用 print 进去。对。它不能用像软体之间贴的软体通常会可以用 copy paste 的，没有？它要用档案可以那样就可以 copy paste。它现在是要用档案才能够转。它现在印转案，然后印出来，印到里面，搭到软里面。哎，对。印到软的里面去。要跟微软授权嘛？因为那 copy paste 你有那个只是一个功能而已，那个不用授权。那刚刚1到8页，我们是这样照顺序来，然后如果要换位置嘞，第1页要换到第3页去。这个换顺序可以吗？就像 PowerPoint 一样。没有特别这样子，只能插入或减少。所以我们如果 pass 从外面进来，一定就是第1张。它就照排的，还不对，它照排。对，因为我看你刚刚进来是第1张，是从后面排。不，它从前面。它从前面排。顺序排。对。那这个笔的话有2个按键，一个是黑色，一个银色的哈。这黑色是指右键，可以做一些右键，可以就像我们滑鼠的右键，这个银色这个按键就是控制这个按键的，控制这个你的选项，这里有2个按键，一个银色是控制这边的选项，它会自己会去跳这个，是用跳的，就是照这个，没有，就是它是照顺序，照顺序，它没有特别，没办法，它只是一个按键的，就是你只能按着按，它就自己掉下一个，对，它 undo redo 的功能也都有了对，就是黄色那是 undo， 然后绿色的是 redo。好，那再就是说，如果说像。如果我们用手指头的话，如果右键的就是点着，它就自动也是会出来。用手指头，然后再去选，也可以。按久一点。对，就大概3秒钟吧，它就会列出你要的再去处。就是就是右键的功能这样。在这遥控器这边有几个按键是看就知道它就有声音的大小，这可以调声音的大小，然后它亮度也可以调，可以从这边调亮度，可以调亮度然后它的 size， 然后它的显示就是1920×1080就是说尽可能我们在电脑输出的时候，还是把它调到1920×1080，这样看起来画质才会到达我们的那个最好的画质。因为我怕有些电脑可能没办法输出这个，其实大部分都有了，可能尽可能就让它调到那个画质。
那这里还有一个功能哦，就是有一个 P/P 就是子母画面，它可以但是要2个讯号，你一个是 AV， 一个是 PC 进来，它可以大小子母画面一个大一个小，或者是2个大一样大的画面，有类似这样的功能啊，这是在这个 menu 里面。我大方向就是重点大概是这些啊，对，还有一个，不好意思，我先把这个设定值再跟各位报告一下啊。这里有一个500MSE， 就是那个，因为每个教授大家可能写的速度会不一样，因为你在写的时候，他会感受我们写的一个速度啊。如果这个是500是标准，如果老师写的很快，可以这个调数值小一点啊，写的很慢啊，这个数值调大一点啊，这是标准值哦。因为有时候你写一个，比如说写个夏普 SHARP， 如果写的很慢，他会认为是5个字啊。如果你标准值是不是一般正常的说，如果可以从这边可以去做调整。然后这边或者是可以秀它的这个笔的图形啊，可以秀它笔的图形。这个调小一点，是调100吗？还是调10？你到200-300就已经很快了，很快的，哎，好，来再来，这些都好，比较重点大概就这些功能，各位还有需要跟各位补充的。看那个荧幕是什么材质啊？那个会磨损。它这个玻璃是强化玻璃。强化玻璃3.4 mm 的强化玻璃啊，周边是红外线的那个定位 ，XY 轴红外线的定位啊，这个是基本上熟也可以啊。那我们这个头如果坏掉哦，我们有附2个备用的，我把它放在这个里面，怕会丢得很小，我放在这里面。如果头弄久的会钝掉还磨损啊，基本上手也可以的哈，或者是说用一般的笔哦。笔也可以。压力不够，不够大。我看。你会不会不介意？就你什么？用笔会不会怕说容易坏掉？会不会？基本上是它是很硬啦。你说刮痕是不是？啊，当然是尽可能是不要用。那个什么橡胶笔，有没有？橡胶笔有用吗？啊，它那个红外线，它用不是压力式，所以它只是要挡住就可以。那为什么手不行的？有可以。我这边有设定，我相信设定到笔才可以。如果你把它设定到2个笔跟手指头都可以的话，就可以了。就买一个橡。哦 ，OK， 好。橡胶这个比较好啦，就是都很方便，不管用笔跟手，是用手指头，这样手指头有我们有些补习班老师他就是不要让别人动，就是把这个笔设定在只能用这支笔。哦 ，OK。也可以啊，让别人动就没办法动。然后它这个是里面要放电池，要放一般的干电池，因为它有无线电跟那个 USB 做连接，好。啊，基本上如果说一般如果万一没有用，这其实轻轻写也不会磨损，因为这本来就塑胶的，也是可以。其实对，跟iPad 那个其实是大同小异啊，其实那只是把技术延伸进来。